选股神射手，筹码不离手。大家好，我是神准一家杨少凯。今天是3月19号星期二。好啊，我们今天啊有相当的精彩的内容要跟大家分享齁、哦。那包含我们今天啊也有福利要发送给大家。今天进来的内容啊是什么股票可以买，我都帮你准备好了齁、哦。注意看注意看齁、哦。今天有福利发送给大家。那第二个是鸿海齁、哦。鸿海我们上礼拜一就告诉各位了齁、哦。那持续看涨齁、哦。那重点是集团股里面啊齁、哦、谁的机会比较多。好，那第三个啊，好，一样要给他发送福利齁，分享短线操作的方法，好，教大家怎么去做短线，好，所以啊锁定我的节目，扫描 QR Code 领取福利，好，都是必要的。好，那首先我们来谈一下大盘。大盘简单聊一下啦齁，今天开低震荡齁，那再来做一个比较齁。上柜今天是涨哦，好，上柜今天涨 1.38 点，那涨了 0.55% 哦。上柜昨天涨 1.3%， 比大盘还多，好啊，今天继续涨，涨 0.55%， 好，那我相信啊，好，你每天看我节目哈，你都是见证者，我讲行情永远都是事先跟你预告，对不对？好，在3月8号的时候我们就跟各位讲过了，量价不会同时到顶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打下来弹起来我说过了，简单波跟复杂波嘛，复杂波就会有日线的吸浪啊，不管哪一种涨势都没结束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怎样 ,ABC 吸之后它反弹结束会向下修正。好，那破了低点我告诉各位什么，上个礼拜我就告诉各位这个礼拜它就能完成修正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柜台指数齁。礼拜一礼拜二昨天都是涨的。好，那基本上齁，我觉得说跟我预期的一次齁，我们就不要浪费时间了啦齁。比较重要的在大盘哦，好，大盘明天很重要。为什么我说明天很重要？好，这里有个重点，好，大概两个重点来跟大家讲哦。好，那我们简单的来回顾一下大盘，我跟各位讲过的哈。3月8号这个第一次上两万的时候，我说量价不会同时到顶哈，那两万不会是终点哦，继续涨还是拉回修正的选择而已哈。那有没有过高？过高我跟你说会有向下修正的可能性哈。下方先看3月7号的缺口支撑，对不对？好，礼拜五包含昨天都没破，守缺口支撑。今天开低，对不对？好，今天开低，好，怎么看呢？很简单，你只要订阅我的那个，加入我的粉丝团，通通是见证者，因为我说到做到。好，我说到做到，说什么？我说过，你只要加入我的粉丝团，我每天一定会告诉你什么当天的支撑或压力。我今天给你一个支撑点位而已。好，那我们在早上9:11的时候就发送出去了哦。好，我说过9:15以前我一定会发送出去。好，今天日内的短支撑在19740点到19750点。好，拉回不破支撑，好，维持涨势。好，各位。今天为什么开低之后能往上走高？这个低点是在9点多，不是说等低点出来我才发送出去的哦，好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低点啊，是我发送给你们之后的，我预告的低点在哪里？各位，你看一下啊，19740点到19750点，各位，今天最低多少？17622点。跟我预告的支撑差几点？12点，我准啊哦，好，重点是这个支撑不能破啊！全台湾谁能告诉你当天的低点？只有我，你找不到第二个。好，所以啊，好，同样的老师，差别在哪里？差别在是说，有的人表演给你看，我不做这种事情。我跟你讲行情，我都是事先预告哦，我不会拿每天跟你讲涨停板的股票跟你讲。好，这对你们来说没有帮助，你学不到任何东西。好，那既然我能预告今天的支撑，各位，明天的支撑重不重要？很重要哦。好，所以明天啊，好，明天有一个重点哦，重点在明天过后。好，这里还有一个重点哦，就是说到目前为止，礼拜四的高点它还没有突破。哦，礼拜四的高点一定要突破。礼拜四的高点没有突破的话，它会形成什么？它会形成 A、B、C 浪的一个。延伸浪哦，好，什么叫 ABC 浪的延伸浪哦？我简单的跟各位讲一下哦，简单的画给你们看哦。什么叫 ABC 浪的延伸浪哦？比如说这是一，这是二，这是三四五，好，这个怎么样？
这个整理时间就会比较拉长。比如说我们刚画的是怎样，这里我写小一点，这变成 C 之一 C 之二啊，三四啊，四五，好，了解吧。好，所以啊，礼拜四的高点啊，好，一定怎么样，一定要把它突破掉，好，这个就很重要了。所以呢，当然明天不能再跌破支撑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在这里整理了那么久，对不对？好，缺口支撑趋势上震荡那么久，一再跌破下去，它的整理时间就会拉长，那就会像我讲的怎么样，往下持续做一个修正啊，这个时间可能就会整理到什么时候，就会到月底去了。好，了解吧。好，所以啊，明天的大盘很重要。好啊，怎么去看明天的行情没有关系，有我在，我会帮助你，你不用担心。好，明天的行情啊很重要。好啊，你扫描啊，扫描 QR code 加入我们的群组，订阅我的频道，好，这个都很重要。好，整个行情的关键明天很重要。好，所以务必扫描 QR code。好，那如果说大盘往下修正的话，有的股票要避开啊，那各位你也不用担心，有的股票会涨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是多头市场。好，多头市场它会轮动。好，最近跑很快，那有的怎么样？有的跑得比较久，有的怎么样？可能一天就没有了。啊，什么样的股票一天就没有了？我上礼拜跟你们讲哪一档？哦，那个你如果忘了，我们下等一下再来讲，没关系。哦，所以啊，这里选股很重要，很重要，选对选错会差很多。好，那订我们的频道，我们说过了哈。除了我们每天的解盘之外啊，我还有空的话会录一些短语音、短视频，帮助大家哈，教一些大家正确的投资方法，还有告诉各位哪里有投资机会。好，扫描 QR code 都有。重要的是，我们今天开始发放一个大的福利哦。这个福利啊，好，这个是什么？中间放红海，都是股票。那这些股票都是怎么样？都是给你的一个方向哦。好，纵使大盘拉回来修正，各位你也不用担心，因为我认为机会还很多。但是这些机会在哪里呢？不是射飞镖，通通在这一张冰果连线里面。好，你拿到之后，你会有一个明确的方向。好，那你投资你就不会乱追，好，不会分心乱追。好，那这些啊，这些重点都不符合什么？符合我的右侧交易啊，不然就是我的底部形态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开始开放领取，很有机会涨出去的股票，我节目上不会公开。为什么不公开？很简单，因为公开之后筹码就会乱，筹码乱的话整理的时间就会久，尤其是中小型股。好，了解吧。我要直接来邀请你们，邀请你们一起来参与，甚至于怎么样，甚至于见证过程。那怎么去领取？很简单，你现在只要加 LINE， 加 LINE 登记表单就可以领取。那加赖一定要登记表单哦，我助理才有办法给你哦。啊，如果说哎呀，你要打电话也可以啊。那什么叫冰果连线啊？哦，这里我就留个伏笔给你们，有领取的人绝对会有更多的福利，好不好？好，那直接进入我们的主题的啦哈。我们今天精彩的内容就是什么股票可以买哈？我们刚给各位准备好了哈，就在这里面哈。那再来就是鸿海集团。鸿海持续看涨，集团股轮番上涨，啊，谁比较有机会？来，这个辉达的那个 GTC 的大会，它这个已经怎么样？正式公开最新一代的 GPU， Blackwell 主要它分作两个型号，一个是 B200， 以及有两片 B200， 一颗 Grace GPU 组合而成的 GB200。好，那这一次啊，谁是大赢家？鸿海啊，鸿海他拿下 GB200 的订单，好，是这一次这个 GTC 大会的赢家之一。好，那这个 B200 啊，好，它组成的 G200， 它的怎么样？它的性能是 H100 的7倍，好，训练速度高达提高了多少？提高了4倍哈。那鸿海它是扩大 AI 伺服器相关的产品，好，可以大幅提升云端网络产品的营收。好。这个当然，各位是事后你看到的讯息了哈。那我说过了怎么样？
我说过了三十年总结啊，好，两套啊稳定的获利方式，可以帮你怎么样提早去挖掘机会，提早布局哦。好，那这两套稳定的获利方式我都没有跟你们改变过。为什么没有跟你们改变？因为不需要改变，因为它确实有效、好用又能赚钱。好，那一个是什么？一个是右侧交易，一个是底部形态，对不对？这个我每天都讲。好，那鸿海我们不是告诉各位，今天才告诉各位哦，全台湾啊，好，我告诉各位的鸿海是在上礼拜一，对不对？我去整年没讲，我只有上礼拜一告诉各位，这个底部形态已经完成，这一条叫颈线，对不对？我说过了，底部形态就是挑什么颈线站上去才是。那颈线站上去之后，它的速度就会加快，对不对？好，那鸿海啊，各位，长线的目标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怎么样？好，我总共发了两次啊，关于鸿海的，第一次发的是中线的讯息。好，那中线的讯息告诉你啊，中线的目标在哪里？好啊，这次不止了，这次是长线的目标。好，那中线的讯息啊，发送给你的时候啊，还告诉你哪里回撤的买点。好，当时我讲过了哈，我讲过了，回撤在116块颈线，它就是一个好的买点。这个我们扣讯我们都发过了，我们在礼拜二就上礼拜二就发了。好，所以鸿海第一个起涨点我告诉你的，第二个回撤点买点我也告诉你了。好，下一次的买点，好，你要跟上，好，要跟上，好，所以啊，这个就很重要了哈。那今天来看一下，今天鸿海开低之后走高收盘，好，没有涨，没有跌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维持一个什么样？维持一个震荡。我说过了，这档股票不会那么快结束，鸿海今年会有大行情。那既然会有大行情，会涨到哪里去？很重要，好，我们都已经事先预告了，好，那将来来当作见证者，好，那当然最重要的是要参与啦，哈，因为这一次是大行情，好，所以鸿海啊，不管它今天是怎么走，它都不会影响到它中长线的趋势，啊，这样清楚吧，好，那短线我说过了，好，如果你错过了第一次的买点，第二次回撤的买点，下一次买点，好，如果你想跟上的话，很简单，扫描 QR Code 加入我的群组，留下姓名电话或直接拨打电话过来都欢迎。好，那以整个伺服器那个的代工厂的话，好，我说过了哈，以 EPS 来比较的话，当然鸿海相对的本益比怎么样？偏低了哈，来做个不管跟谁比都偏低了哈。那预估今年鸿海的股价会有多少钱呢？哈，谁的空间可以希望？我想答案已经很清楚了。那重点是不只是鸿海哦，还有谁？还有鸿海集团里面有隐藏真正的大黑马。好，这些都是鸿海集团相关的哦，还有泛鸿海集团。对不对？好，各位，我们看到哈，今天阳城涨停，位数涨停。好，那阳城已经怎么样？已经连续拉了两根涨停板了哈。那再来位数第一根涨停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两根啊，两个差别在哪？位数从去年开，前年开始啊，开始下跌，跌的怎么样？位置比较低哈。那这个行情啊，这个只能当作跌升反弹。好。那阳城连续拉两根涨停之后，后续怎么看？那是不是现在涨的就一定涨得比较多？哦，不一定哦。各位，鸿海集团里面啊，各位，接下来有一个重点是什么呢？鸿海集团，哦，这些相关的里面的股票，哦，有大黑马。那重点在哪里？重点在谁会跑得比较远？谁的空间会比较多？各位，不是看今天涨什么就一定是对的哦，我在提醒你们哦。那到底谁会跑得远，谁会涨得比较多呢？你不用担心，好，都在哪里？哦，都在这里面啦，哈。所以啊，各位，好，这个我们里面都有放，好，相关的集团概念股，谁跑得远，谁有空间比较多，那一样哈，都在这张里面，好，所以啊。投资朋友，好，一样哦。如果你想知道的话，哦，一样哦，加赖领取表单来做一个登记，好，来做一个领取。好，那再来，
富士达的部分折叠手机，这个我们讲过的哈，我主要不是要跟就是讲富士达啦，因为我们已经出掉了啦，哈，哦，就是出掉了，大赚154，100赚了一倍多了，哦，已经赚了一倍多，哦，现在要告诉各位的是什么？现在告诉各位，接下来的行情，各位，不管是拉回整理还是怎么样，还是继续涨，通通都好，这个不是大问题。好，因为今年两万点不是终点，纵使拉回来修正，你也不用担心害怕，它反而会怎么样？反而会提供给你一个倍数获利的机会。好，但是各位，你去思考一个问题哦。从今年一月份到现在，好，三月份，好，也不过两个月多月的时间，你找到几只股票让你赚三成以上？如果说你赚的股票，你甚至于你的资金，没有赚超过三成，你不要说你会投资，因为那个只够你买菜钱而已，够你吃一顿好吃的而已，它没办法让你实现财富自由。你如果要实现财富自由，各位，你找的股票你最起码要有三成五成一倍的空间，今年这样子的机会很多，你不要管大盘未来怎么走，那个你看不懂，那个交给我。现在重要的是什么？你能不能去挑对股票？这个才是最重要的。我说过了，我锁定的股票都是三成、五成、一倍以上，哦，这个都是三成、五成、一倍以上，哦，唯有三成、五成、一倍以上，你才有怎么样？才有可能去实现财富自由的梦想。各位，如果你赚一成可以实现吗？没办法实现，对不对？哦，赚两成可以实现吗？没办法实现的。所以啊，你锁定的股票，人家三成、五成、一倍，我们用三成来算，你三百万每个月赚三成，一年后就六千九了，两成呢一千多，一百万呢也两千多，好，纵使每个月赚两成，平均好，你的资产每个月膨胀一点五成，你一年后也翻了将近五倍，好，所以啊，各位不是不可能，好，我去年找了26档，今年到现在。好，我从富士达一月十一号的时候，我就告诉各位，富士达第一次超过三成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你，接下来你每一档你都要跟上。结果我们到三月八号为止找到几档，你自己去算了哈，二四六八十，超过十档。好，所以现在开始一样哈，邀请你什么？邀请你来参与第二波的底部翻倍的股票。好，所以啊，接下来哈一定要跟上，过去就过去了。好，那接下来一定要跟上。好，那等一下回来啊，我们继续跟大家分享什么？分享第三个，怎么样去操作短线哦？操作短线有方法啊。再来，重点是什么？要选对股。好，那等一下回过头来，我们会继续跟大家分享。我们休息一下，进一下广告，马上回来。好，欢迎各位继续回到现场哦。要做短线啊，有一个重点哦，我还是要告诉各位哈。来，我们直接进入我们今天的内容了哈。短线跟波段差别在哪里哈？当然是有差别了哈。那做短线，各位，我跟各位讲一个观念哦。你要做短线，你也要选择上涨趋势的拉回哦，要找上涨趋势的，你不要去找下跌趋势哦。所以你找下跌趋势，你做短线很容易怎么样？短线变波段。啊，短线变波段不是说你赚钱赚波段哦，不是哦，大部分是你本来想做短线，结果怎么样？结果你套住了，不想卖，就本来想做短线就变波段了啊，结果越套越深，哦，所以观念你一定要有。我说我总结的方法就是验证过有效的，我才会跟你分享。好，所以你做短线一定要怎么样？这里写字写的很清楚，涨势。好，上涨趋势的股票你才可以去做啊！上涨趋势不是追高，尤其你最近行情啊轮动很快速，你追高就容易套。你要利用拉回来测试支撑去买进哦，懂吧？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，我们举过很多例子啊，顺耀对不对？我们这个讲过了，我们就不讲了哦。拉回测试支撑嘛，我们今天停利价也是往上啊。哦，那我们最少这档股票设停利最少赚70%啦，最少赚70%啦。一二月到现在还不到一个月，哎，70%，五合坦不？五合坦吧，
对不对？你方法对了，你就能赚到，你要选对股票就能赚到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以近期来说是什么？散热的元山啊，这个都是大家回来买的啊，哪一档去追？没有去追啊，不需要追啊。好，那为什么大家回来买？那可以测支撑嘛，是不是写？哦，测支撑嘛，啊，设个停损嘛，对不对？哦，测支撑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再来上去，我们涨停板上礼拜三涨停板卖一半，短线保护长线嘛，啊，这下来就设停利嘛，啊，那鸿海集团里面我说过有一只大黑马，对不对？还有隐藏的黑马，哦，那我们讲过了哈，转机的大黑马，这年前就跟大家讲这档股票可以去布局，对不对？啊，这档就是工阳光，也是鸿海集团的，哦，鸿海集团的持股在18%，对不对？好，哦，那我们不是乱买，我们是今年开始做哦，年前哦，告诉你哦，哦，不是随便出手啦，哈，哦，这扣讯都在这里，哦，在这里，这里买，这里买，这里卖，啊，再来，再来就这里，礼拜五，上礼拜五，一档股票有没有上上下下？好，哦，这档股票波段持续看好，好，哦，那各位你可以去看哦，同样一档股票，为什么我们同学都跟我说啊，啊，跟我做股票很安心，而且怎么样，我们很安心的做波段，为什么？因为怎么样？因为啊，我都只在对的时机进场，哦，各位这个都不是乱写的，我们同学都是见证的，我哪里买哪里卖，我讲得清清楚楚的，哦，所以说很多人这档股票持续看好，它有波段的，我不怕你跟，但是股票上上下下，如果你看不懂，很容易追高杀低，大多数人都很羡慕巴菲特，那为什么全世界只有一个巴菲特？很简单啊，第一个，你做波段要不要一个好的心理素质？要不要？好，第二个，你要怎么样？你要选对股，你要有方法，你那个波段的大钱你才赚，抱得住，才赚得到。好，了解我的意思吧？好，所以说啊，接下来还有什么样？还有更多的什么？还有更多波段的机会哦。好，哦，还有更多波段的机会哈，哦，那你要来跟上。好，哦，那我说过，除了中阳光之外，这里面还有哦，所以赶快哈，哦，加赖登记表单来领取哈，哦。再来，好，哦，我们来看一下四星 KY。来，各位，破低了没？上礼拜是涨停，全台湾谁告诉你这档股票买点还没到？是不是只有我杨少凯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今天破低了，我们跟你讲，修正最好就横向震荡。什么叫时间空间？不浪费时间了啦。会涨的我告诉你，鸿海；会跌的我们告诉你，我告诉你的买点还没到。我说啊，一档股票你可以看出一个老师准或不准。所以我说不是说啊，看涨停一定好啊。四千个礼拜四不是涨停吗？我不是涨停的时候告诉你吗？爱干乌不爱啦哦，不要看人家拿挡平板的表演啦哦，那来每天表演的都不一样哦，不需要，那对你没帮助。你要找真正看得懂的人。好，那短线怎么做？很简单，第一个选择强势股，你要有主力资金，这你要看出来。好，第二个你要设定停损跟停利，严格执行。好，第三个设定时间，你既然做短线，你不是当冲嘛？哦，你能看过哪一个当冲赚过大钱的，啊？不是嘛？巴菲特做波段来短线，哦，当然做波段，但不是每个人都巴菲特。但是做短线还是这样，你要设定时间，你时间到了，不论盈亏就走。我打个比方，我们买的传奇，上礼拜三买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哦，昨天涨停板，今天卖出，为什么？五天时间周期到了，就全数卖出。好，哦，所以我说啊，你要做波段，有波段的我帮你准备好了，但是不是每个人能承受那心理素质，那你照着扣讯做怎么做我会告诉你。但是如果说你还是喜欢做短线的话，没有关系，我给你方向，操作周期五天，你喜欢积极做短线的一样欢迎你来一起来数涨停板。总之一句话，你只要愿意相信我，不管是短线还是波段，好事就会发生在身上，时间关系，我们跟各位讲到这里，明天再会，拜拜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